现在跟各位介绍怎么样去在 PowerPoint 里面去抓取两个音效，然后呢把它从 PowerPoint 里面挖出来，变成我可以用的 Wave 档。这是我的第一个 PowerPoint 啊，这边放了一个物件，然后呢它的这个转场这边呢我放了一个声音叫做 Push 点 Wave 啊，当然我这个也可以换成任何一个声音了。现在是这个推入的声音，我用吸住声音也可以，然后再来第二页这边呢，这个呢，它是钟声chimes 那我现在这个做了以后呢，把它存档，然后呢，我检查一下它的声音，好，这个是钟声的声音，那我现在从第一页开始播的话呢，这是这个吸住的声音。然后再来是钟声的声音。好 ，OK， 好了，那我就把这个档案存起来。假设我把它这个存起来。那我存的位置呢，就是这个地方 assets 加存这里。那我这个储存取代这时候存完了。存完以后呢，我就有这个档案，可是声音我看不见，也拿不出来。那怎么办呢？把它这个复制一下，复制出来了。这时候呢，把它更名，那更名这个地方，所以我就叫它 audio 点 zip，他说这个变更，好，变更了。变更了以后呢，这个 zip 就出来了，那这时候我就解压缩，好，把它解出来。解出来呢，这时候我就产生了一个 audio 资料夹，这个奇迹的时刻就到了。我们发现在资料夹里面呢，有一个 PPT， 然后有一个 media， 然后有两个档案。好，我们看一下这是什么。这个档案呢，它就是我的第一个声音，这样声音。好，那我再来开第二个档案，这就是我的钟声，所以呢，这时候这两个档案我都有，就拿到了。这就是说我们怎么样取得我的声音，所以这个是叫做吸住 SUCK， 然后这个是 chime， 好 ，OK， 我们就把这两个档案呢拿来放到我们的这个资料夹 ，OK。资料夹里面AIP 里面我的这里面我就看是我要放进哪里比方说我要放在这里面当然我放到任何的一个位置就是像是我的这个程式里面原来它是跟在程式一起，我就放在一起贴上去那就是多了两个声音。那我们这个声音呢，我们就跑到我们的这个程式这边来看，好，所以这时候呢，我的这个声音就在这里，原来是这个 chime 嘛，再出来了，这是钟声，就跟原来我的这个 score 的声音是一样的，这边再有一个这个是吸住的声音。好，这以上呢就介绍到我们怎么样从 PowerPoint 挖出声音放到我们的 Python 程式里面。